好，观众朋友，这里是正在为您直播的武林风。我想此刻大家可能还沉浸在刚刚中国队长傅高峰那场精彩对决当中啊。好，现在场上进行的这场比赛呢是65公斤级的超级战，红方选手是来自白沙格斗的胡正，蓝方选手来自巴西的法布里安德雷德。是，法布里在我们的武林风打了很多场了，他也是大明星老熟人。是第二位呢，唯一能够跨足这个武林风跟武林龙中队的选手啊，他是第二位。对，KO 率也很高，能达到80%以上。当然呢，他最近也常被提到，因为朱帅在日本一战成名嘛。那朱帅呢，之前都 KO 过的法布里，对，法布里都不高兴，当时朱帅超重了，不行，有本事来65公斤再跟我打一场。但是朱帅没空理他，朱帅有他自己想挑战的对象啊。再回到床来，呜、哦，这个法布里的拳呢非常的重。对，我们这位红方选手胡正，对，也是这个新秀当中的佼佼者，是，打法也很凶悍，风格很硬朗。来自于顾辉的白沙格斗，顾辉目前也在台下啊。这个胡正的这个拿手好戏就是 S 型的拳类组合，准备够的。那法布里今天的拳还没开始完全发功。目前可能是60%的功力。这法布里这个腿很快而很重啊。对，两个人换了一下拳，放松一点，放松一点，放松一点，加砍，加砍，哇，加砍，腿啊，是吧？基本上呢，胡正都是不研究对手的，他都是场上在见招拆招啊。他现在应该已经见识到这个法布里的拳腿的重量了。对，这要，哎呦，哇，拉高，哎呦。哇，这个法布里的拳法是越来越规范了。对了，啊，这个都是苦练的。哎，哇，今天胡正遇上法布里，是，要想见招拆招，估计没有那么容易。对，法布里有上勾拳，有摇闪，有袭击，不好对付。加油！哦，这个胡正往前压，但是都被这个法布里的刺拳给击中了。是，注意一下自己的鼻子。加腿，打回去加腿，打回去加腿，这个法布里的前手拳真的是，我们的胡正都没有好好把它处理一下啊！你要把对手前手拳处理掉，对，因为对手的这个前手拳被处理掉之后呢，你会拖延他的进攻。10秒，起得突然，连续两记刺拳。你看，已经刺拳虽然不是很用力，可是呢，打那么多拳下来就已经有效果了。对，估计这个短暂的休息的时候，胡正的教练会跟胡正讲这些啊。对，你不去处理这个，就是不断的连续的对你伤害之后，其实会是一个大的伤害。对。那上一场比赛，胡正对上的是澳洲的本，澳洲的本是速度慢啊，所以呢，这个胡正可以从容地发挥他的技术。对，但是今天的法布里的拳是很快很重啊，所以会打得辛苦一点。是。好，第二回合开始。那像这法布里之前在武林风打赵传林，也是第二回合就把这个赵传林的鼻子给打伤了。哇，有一下。对，法布里刺拳很准确，而且开始发力了。哇，对，好吧，表示无所谓。是。虽然胡正的力量没有这个法布里大，但也不排除有像朱帅那种神来一拳呢、啊。是，哇，这法布里闪得好巧。
这是天生对这个拳的感觉特别好。对。哦。这里，这是拳啊，让人家吃惊。不过我印象中上一场比赛法布里的拳比今天更重一点啊，今天法布里的拳还没有到最重的一个状态。那法布里就是除了攻击好之外，闪躲也好，对，我们的胡正很难对付。哎，今天反而是顾辉在台下比较冷静啊。有效果。对，他比较冷静，可是这个胡正执行他的这个指令的没有执行的那么到位啊。哇，这个光拳击赛的话，胡正的点数啊都被我们的法布里给偷光了。没错，大家可以再看一下，到时候看一下慢放啊，而且正面对攻的时候啊，几乎胡正不知道是没有看到法布里的直拳还是怎么样，你看又中了，应该是反应慢。对，所以回去可以加强一下。对，一个加强自己的眼力，一个加强自己的反应。其实法布里的初次拳还是有一些动作在的，有一些预兆在的，就能够去感觉得到，是要去感觉，而且做出反应。这个法，哎，胡正小心，小心！我准备走。其实胡正也是有打中我们法布里啊，可是那个效果，法布里真的是攻击力太强大了。尖叫走了！继续。尖叫走了！胡正起上勾拳，但是呢，我们的法布里起膝。动作！对，再走！胡正也非常的顽强啊，跟对手拼了两回合。再走！还不错啊！再往里面！冲击！场面上看起来是法布里稍具一点优势。是的。好，哇！一拳，第二拳，你看，还是没看到。哎呦！哇！又一下。哎呦，都是没看到了，又没看到了，可能也不能怪胡正了，真的是法布里的拳太快了啊。其实像这慢放啊，遇到这种情况，如果看不到也躲不掉的情况之下，你就干脆把后手打横放在鼻子面前，去挡住对方的拳，你就不用担心了。这是一个技巧啊。走。那你的这个后手一直放在下巴的话，其实鼻子都是空的。对。往里走！好，继续。再中心，胡正可以有5分钟的休息调整的时间。这个好像没办法短时间恢复的。对。今天胡正就打得很执着，其实也蛮辛苦的，挺艰难的一场比赛。被攻击到积极部位有5分钟可以休息的时间，但是医生要看这个我们的胡正能不能在5分钟之内呢恢复调整过来。对，
那当然胡正目前他自己是判断他没办法撑过这一关，他觉得这个很痛，好像没办法恢复。对，其实今天这个刚才顾辉说这个护裆裂掉裂开了，裂开的话第一个是要换护裆这个胡正的他老板说没问题，但是其实胡正还是在摇头，他觉得真的看得出应该是调整的差不多，要再调整一下，要调整一下，对，就不要着急，因为按照我们的规则的话有五分钟的时间。对，好，比赛继续进行。其实顾辉他们俱乐部的队员就是意志力非常坚强，尤其老板说没问题打，我们的队员就是要打了。哇这大家想看的比赛。双方对拼，谁先倒下来？胡正的边角说加腿，这很难的。对，太难了，只能听拳。胡正可能能听到，但是要想加上去，估计没有那么简单。你腿一加，对手拳就进来了。对，就因为速度太快了，节奏太快了。太快了。还剩下一分多钟，看起来胡正已经忘记了他的一个伤痛了，重新的回到场上来跟法布里对拼。法布里也见识到了胡正的顽强，走了，往里继续，是动作，胡正要注意一下，用额头去顶拳是可以的啊，不要让你的鼻子顶到拳。对，全盘最后一个动作。哎呀，又鼻子顶到拳了，太可惜了。那建议后面可以把这个后手打完啊，把这个鼻子完全给包起来。带走！这个双方都是意志力的大考验。也请观众们帮他们加油吧，你们两位打得太精彩了，今天的最后一场比赛。哇，你看胡正要想压进去啊，必须得先挨几拳。对的，这个对手的直拳。好，还有20多秒的时间。对，最后20秒。赶快疯狂的进攻，左了顶一波，顶一波，再来，对，顶一波，顶住，顶住，好，10秒，吴正不要放松，再来10秒，战斗到最后，是，加油，加油，加油，吴正打一下自己，打了自己，也是满意的。